这边是骨肉吃啊。啊你别那么黑，别那么普罗。夹骨的夹子。意外着，哎。这个家伙是蛤蜊。跑得比较快的那种啊。今天天气有点冷啊，人还是比较少。你看这边有窝小金毛，小金毛啊，这种价格不会太贵啊。刚出窝的小金毛，那边还有三条。这边是一窝恶霸犬啊，这个恶霸的话有点挂白了，挂白的恶霸的话就不太值钱了。咱问一下老板，多少钱恶霸？多少钱？三千。要三千啊？还能便宜吗？这样的最低多少钱？最低多少钱？一口价。这啥意思？二百二？两千二啊？我觉得二百二我都拿走了。打疫苗了吗？你这锅？打疫苗了吗？有点挂杯了。打过了是吧？一千五能拿个1500，1500不给你下了，1500。不能涨了，就是一个货架1500能拿，我都给你拿两条，去吧。啊，都选个吧，再涨一点，再涨涨不了，这个估计就是1500块钱这种个吧。哟，这个哈士奇不错啊，这边还有一窝哈士奇，这个哈士奇不错啊，还有这一条，还是个三把火烧了眼的啊，他就这一条，他没卖品相那么好家伙。没了，母的都卖完了。哦，母的卖完了。这个多少钱？八百，你都这一个了还800吗？就这一个了就便宜就卖了，你知道不？不是卖那贵了。你抱下我看看来，这哈士奇还不孬呀，这哈士奇。我看这个，哟，你小活开的漂亮啊，蓝眼睛的。像这估计正常价500块钱能拿走不？500块钱。啊？不行。不行。500还不行，就这一条了呗。长得皮相不错啊，那个哈士奇。这边还有泰迪金毛，看着金毛冻的都上扎窝了。哟，这边有拉布拉多，大象的拉布拉多。我看这拉布拉多这底下下面有白毛，给它拿掉，白毛给它拿掉，多卖点钱。多少钱这拉拉？1200。1200，好家伙，你没来过市场吗？没来过市场吗？没有啊。我说你价格要那么高，这还给我要1200。哎呀，要1200得买三个1200行，价格有点太贵了。走了，那到这边看看，来，这边松狮犬啊，贵，你看这松狮漂亮不漂亮？大豹毛啊，大豹毛的啊，松狮犬。这边有我德牧，我怎么都睡觉了你们？起来，看，德牧啊，有窝。漂亮啊！今天的狗不是太多，人也不太多，天冷的是啊，有喜欢的还是给我留言，听到没有？有喜欢的还是留言。